好，欢迎您回到新闻大白话的节目现场，我是钱子，介绍这1个小时的来宾。首先是资深媒体人董志森，钱子好，大家好，以及国际政治专家赖岳强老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另外是前海军舰长吕礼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观众朋友，我们来看看现在的川普跟中国大陆这个关税战美国大转弯。那到底原因是什么呢？其实，在我们新闻大白话讨论非常久大概的原因应该是这样。现在《华盛顿邮报》也证实了他的铁票仓，这些蓝领工人跟卡车司机等等的基层选民可能货架空了，或者是这个通膨各个方方面面都引起了一些不满，所以会引发后面的选情这个川普的选情可能不保，所以他现在做了调整。那关键的原因当然是幕僚团队提醒他的，所以他从善如流。而事实上呢，这个关税战，北京拿下这一局我们可以看到美国现在的状况是很多的进口的货物都不来所以已经下滑到疫情以来的最低点。前一阵子港口都空的呀。海上也都没有船在运行这是乔治城大学的教授希尔曼他说，这个每一个人都想办法抢在关税生效前出货，这让整个贸易资料出现了扭曲大家抢在这个贸易的这个关税没有提高之前赶快囤货，未来这个数据非常大的波动会变成很难参考。那所以呢，这个把世界的这个贸易的秩序搞烂之后呢，像是零售业的巨头，这是沃尔玛，也遭到关税拖累，它第一季的利润已经下滑了。在这个90天的宽限期，我们知道现在美国方面不断的下订单，那中国大陆这里不断的接订单，业者说电话被打爆了，一个晚上可以接破3000万的订单。那这个美方有库存，几乎都空了，这样子的短缺的压力所以这是事实，而且非常的明显。货生产出来要运，所以你也可以看到这些船运公司也是大发利市。船公司说考虑换大船到美国线，还有一些是根本来不及，真的不够用，就去找非联盟的船当加班船。到处去调船，到处来这个告急所以你看到呢，这是现在美中的货运或者美中的在海上的状况。而另外美国国内呢，我们看到一个情况，他是美国前 FBI 的局长 Comey， 他自己在 IG 上面呢突然贴出这一张图，这是沙滩，然后用贝壳排出4个数字，叫做8647大家看一下从空中这样看，这一抛出来就被哀轰说你难不成想要暗杀总统吗？为什么？路透社就报道了数字86前面这2个数字，在美国的俚语里头是拒绝提供服务，赶走某人。其实后来衍生为像是这个驱逐杀戮这样子的一个意思。而47是什么意思？川普是美国的第47任总统，所以你是想要驱逐美国总统吗？你是想要暗杀川普吗？还是要杀戮的意思？所以有很多的联想。虽然他把这个图给撤下来了，可是还是没有办法这个阻止所有的新闻不断的报道。大家要知道过去美国的第35届的总统叫甘乃迪，非常有名。甘乃迪被刺杀的那个时间点，有阴谋论者就说那是 FBI 干的，虽然其实是没有证据，可是这甚嚣尘上的一个阴谋论。理由是什么？因为甘乃迪的政策影响美国深层政府的利益。不要忘了，川普第1任的时候不断的在说美国有深层政府，美国深层政府在对付他所以这是各种方方面面的巧合。而另外我们再来看看川普就把这个库克给找来，苹果的这个 CEO 说我跟你库克讲我对你们很好啦，你们多年来在中国盖了一堆工厂，我都忍下来了，你们现在在印度设厂，我没有兴趣了解，印度他自己可以照顾自己，我希望你们在美国生产。说大白话就是他直接跟库克讲说，你不要去其他国家设厂了，你就在我们美国自己国内盖厂，在美国国内生产 iPhone 各种苹果的产品。
那我们可以看到呢，包括这个川普有很多的作为哦，让盟友可能失去了信任。坎贝尔他是美国前副国务卿，他就说大家已经被他搞得很迷惘，不知道川普要干嘛。现在我们都有很深这样的感觉，我们的盟友，我们过去很坚强的盟友，现在都发出了很多很多的呼救声，或是迷惘的声音。而另外，中国大陆呢，在全球拉帮结派包括你看到欧盟也说了要加入 CPTPP 这是瑞典，他说，那欧盟加入 CPTPP 好了啦，这样可以抵消美国关税的影响。那美国人现在急了，他们也担忧了说这个国会议员要开听证会，寻求因应之道。而另外，丹麦也是我们看到习近平也招手丹麦去投资那另外呢，这个中国丹麦商会负责人以个人名义和商会名义致信给习近平，写信给习近平说我们可以跟中国大陆这边来合作。习近平有回信还喊话说中国是外资最理想安全的投资地。当川普的信用在崩溃中，中国大陆现在趁机去找朋友而另外呢，你看到这是匈牙利的副外长，他在这个布鲁塞尔开会那有媒体来访问他说，现在美国有压力给你们匈牙利呀，所以你们是不是会跟中国脱钩他回答说不会这对我们来说是一条红线所以这是世界的局势不断的在变化中。来请教赖老师，接不到订单影响大不大？但是它的影响的人数是比较少的，因为第一个是企业嘛，第二个呢就是企业所属的员工，他们的人数相对较少。但是大陆他们可以用纾困的方式，可以用电商帮他们建立一个绿色通道，可以用零售业者帮他们建立绿色通道，来去缓解他们的压力。所以他们有受到影响，但是呢影响是可控。可是如果3亿多人口的消费者他买不到东西，而且是大部分的东西都买不到，那姿势就大了。因为过去就鸡蛋买不到，大家已经怨声载道。如果烤面包机买不到，微波炉买不到，然后各方方面面都买不到，那这么多的人都买不到，他的烤面包机坏了，微波炉坏了，然后烤箱坏了，那这些都是来自于中国大陆，怎么办？所以这个民怨会起来。真正影响川普的，其实后来他们调查的结果，并不是财政部部长贝森特，也不是最高贸易谈判代表，结果是苏西，也就是说他的白宫的幕僚长。白宫的幕僚长长期以来获得川普的最高的信任，他告诉川普说：“你的基本盘快崩了。”这个时候，川普才惊觉，这个关税不能再打下去了，要暂时战术性的撤军。我再强调川普现在是战术性的撤军，撤90天，很有可能缓解以后他会反扑。所以我们现在看到美国的这些进口商，他们拼了命下大订单，那中国大陆的出口商跟生产制造者拼了命出单。可是 BBC 去大陆调查的时候，他们发现大陆的业者他们已经有风险意识了，他们知道不能够再像过去一样依赖美国的单一市场，所以他们要分担风险。那也就是说，他们并不是要跟美国完全切断关系，而是要减少美国如果再一次的贸易战他们所受的伤害，要把这个伤害控制到最低。所以他们要用这3个月赚6、7个月的钱的时候，再拿出一部分去海外扩充他们的销售据点。我觉得这个跟我们上一次的分析跟判断是一模一样。那结果他们现在调查的结果跟我们这边的预测一样。我觉得这个代表什么？代表说这是属于经济学的原理。那么这个原理还是有效那么还是可以证明这个预测是准确的。FBI 的局长他的身份特殊，即使他退下来了，是他的身份也特殊。那身份这么特殊，掌管这么多的这个特工人员的一个单位，负责情报跟反情报工作的这样的一个 FBI 的前局长，你在沙滩上拍出这个数字，然后 po 在你的 Instagram 上，这个部分里面你是不是有意涵下达密杀令？这个部分知识提到，我觉得
如果以美国的情况来看的话，即使你前局长把它撤掉，但是由于这些数字是有意涵的，有政治意涵的，那我个人认为很有可能美国会启动调查，来调查这位前 FBI 的局长他本身到底真实的意图是什么啊？因为这些数字，尤其是由他这样特殊身份的人，尤其是在美国有暗杀总统的记录，美国有这样的一个特殊的传统，他们的很多总统都曾经遭到暗杀，从林肯开始就一直被暗杀，一直到雷根还是被暗杀，到川普当候选人的时候还是被暗杀。以一个美国有暗杀的这样的一个政治传统的一个国家，有这样的一个很有可能紫色是暗杀令，我觉得这个局长很不对，而且应该要接受调查，应该要被调查。的确，这个太过敏感了。对，来，董哥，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哈，其实这一波的中美贸易战啊，大家感受到啊，川普在强力的啊提高中国大陆关税再放的时候，你知道这几天哈，他们的订单，中国大陆这边订单多了3倍哦，不是3成是3倍。为什么？因为当然就知道说川普反陆的个性。不过现在美国哦商业界认为说川普跟中国大陆这个东西可能会比90天好一点，到年底。为什么？因为耶诞节过了，耶诞节对美国是一个很重大的节日。如果很多货品进不来的话，连小孩都讨厌川普的话，那些玩具进不来的话，对他影响很大。所以商业界最近做了一个调查，就是说应该会延到年底。那我们其实可以看到川普的作为就是，就像坎博所讲，各国对他的不信任。其实川普在第一任，大家看了，科米后来出了一本书，这本书台湾也有中文本，我有看过。这本书叫《最高的忠诚》，科米调查局的前局长，他是奥巴马任命，他是共和党啊。那川普上任以后，找他好几次，要求他对川普个人要绝对的忠诚，要求他对活林禁止调查，更要求他说对某一些记者，川普讨厌的记者要对他们做监禁，调查局要做这个事情。这是在科米的书里面他更高的忠诚是什么呢？他说真相还有谎言，还有就是领导他里面对川普充满了不屑。就一个人当总统怎么可以这么私心自用？那他在里面也提到，就是说他其实那时候正在查一个案子，就是通俄门。通俄门对川普来讲，当然有一个非常不好的，等于说对他来讲可能会爆出一些很大的丑闻。所以科米那时候做这些东西，后来他就被界定说你就是川普的政敌。那他过去在共和党里面，他支持的是马坎，马坎参言是在共和党里面是一个道德的那他非常受到尊敬。他要死的时候，得癌症要死的时候，川普也要去看他拒绝。川普这总统，我拒绝你来看，我看不起你。就他们的品格是南辕北辙的。那我们看到了这一幕出来的时候，很多人就想到哇，调查局长都讲出这样的话，对川普是不是有个影响？因为川普后来会显得这么顺，当然跟那一次的暗杀他被他逃过，那个声望就涨起来了嘛。所以我觉得川普当然可能想对他暗杀的人应该是蛮多的。那美国有这个传统，不管林肯或甘乃迪，那川普是那种就是恨之一起死的人是非常多的对。可是我们看这一波被他影响的有这么多的把全世界大家真的是，所以我们发现了说对川普来讲，我觉得他自己心里会有警觉啦。那当然他做了非常强的部署。不过在整个中美贸易战这时候延长90天以后，他是有一些筹筹满志的。你看他去阿拉伯国家那种很得意的样子，认为说他下来很多东西很顺，但是会不会顺呢？川普刚刚讲说他想见普丁，他希望跟习近平再通电话或者见面。那现在信心又回来了，那可以看到了，对他来讲，他最大的等于说在重新当总统以来最大的挫折就是他把这个贸易战打开以后，他的声望下跌。你看中美贸易战一签好以后，第二天民调马上上升，所以对他来讲，他可能有个警惕，
但是他的境地会多久？变幻莫测的川普还是让人家不放心了。是，来请教舰长。曾经那个苹果手机在中国大陆拥有最大的一个生产基地。那现在呢，苹果慢慢的把这些生产基地改向到了印度，为什么呢？因为其实中国大陆它的生产成本也越来越高。那另外一个最重要的因素，其实也就是在中美的无论是科技战或者是贸易战，都不利于苹果手机继续的在中国大陆生产。那也这个苹果手机到了印度去生产，其实是经济考量。但是对于川普来讲，他真正希望回美国生产，但是回美国生产这么简单吗？第一个，跟美国大多数人年轻人的价值观是不符的，他们要赚的，他们要做的是当律师，他们要做的是当高科技的人才。谁要进入这种生产线进行那个组装作业呢？没有。第二个。可能会做的还有另外一种叫做非法移民，现在这个人数越来越少，而且逐渐的被驱离。第三个，不要忘了美国的工会，它的力量是很可怕的。第四个，最重要的也就是让苹果手机它的毛利大幅降低，这个是地产商出身的这个川普他所没有办法想象的，所以他认为苹果手机要回美国生产，但是实际上办不到。那另外呢，有关于 Kurt Campbell， 他曾经是印太事务的协调官，曾经大家称他为叫做印太沙皇。那现在他说，大家对于美国开始有些迷惘，为什么？因为对于川普真正的走向，其实难以掌握。就不要讲别的国家，就讲台湾来就好了。他现在我们台湾最敏感的是，川普讲了说，他同意台湾呢，其实基本上来讲，面对现在中国大陆的这个威胁，但是他认为他第一个跟中国大陆是好朋友，第二个那个中国大陆对美国也非常好，对于统一与和平也会很好。这个是一个什么讯号？是当初的抗中保台，现在要变成和中弃台了吗？这绝对不是单一事件。川普这么讲，而且有非常多的美国的高质量的这些学术的论文，也通通都在讨论这件事情。无论是外交政策或外交事务，还有最新的《经济学人》也都这么讲。那如果都是这样的话，那台湾何以自处呢？这个也就是最近大家在讨论《经济学人》的一篇文章，叫做《一个分裂且被孤立的台湾》。我们怎么样了解中国大陆？怎么样了解整个世界的趋势？还有真正的，也就是川普真正的心意，这个其实都是很重要的。好，川普的中东行据他自己说是收获满满。来看他跟阿联酋说是敲定了6兆的大订单那这是台币的单位。阿布达比呢，这边小朋友挥舞着星条旗来欢迎川普爷爷你看到画面在这里。而另外还有一场欢迎仪式对我们来说都非常特别、很罕见的这个是他们说是当地高规格的仪式，叫做疯狂甩法阿亚拉舞那它是传统的阿联酋这边的一个迎宾的动作你看到这些穿着白袍，然后留着长头发的女子们在川普要来的这个道路上面不断的狂甩他们的长发作为一个欢迎的迎接的一个仪式。那美国总统作为美国总统，大家知道美国人平常进到屋子里头很少像我们一样我们会把鞋子给脱掉在这个中东其实也是这样尤其是在清真寺，所以川普很罕见的脱鞋到了这个清真寺里面去参观你看到川普他其实着着黑色的袜子踩上地毯来参观这个清真寺，他赞叹伊斯兰文化罕见的看到呢这个美国总统来造访海外穆斯林礼拜场所，这是现任的美国总统。而另外我们看到呢，川普
他在这一场的这一次的中东行可以说是龙心大悦啊。因为卡达这个国家之前不是传出说要送他飞机吗？那现在这个飞机就不提了他说要买超大的这个客机订单，就是买这个波音的飞机，同时还要加码投资3000亿增建美军基地所以这个川普笑呵呵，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到中国大陆的评论他们就讲说中东3板斧搞定川普，3招就搞定了川普。第一个大单，用这个钱砸死你，用大单砸晕川普。第二，说好话，各种的好话夸赞迷晕了川普。第三，大礼，用各种大礼迷死川普。可见这个川普其实要讨好他也不难啦，就是钱，还是钱。好，我们再来看看呢，这个新闻幕后也有很多人在担心，美国国内有一些专家也提出了警告，不要以为人家给你的订单到时候都能收到口袋里。中东土豪撒破兆的美元捧场川普，可是背后有可能是空头支票因为有外媒就提出质疑了，这些数字真的可能兑现吗？因为过去有案例可能只有30%的支票会兑现，包括我们来看一看沙特阿拉伯，它2024年全年的 GDP 大概是1.08兆美元，现在他承诺川普未来4年要投资6000亿美元，那川普当场还说你要做到1兆才有诚意，两个人在那边喊价耶。这个1兆等于动用沙国半个国力才有办法达标，有可能吗？到时候会不会跳票嘞？这个人前喊得很大声，可是接下来会不会兑现，还是一个大大的问号。而另外我们再来看看呢，也有美国的媒体认为川普的家族生意遍布中东，你现在去出访，你现在去跟人家做生意谈条件谈合作，有没有可能是自肥还是国家利益很多人其实对他没有这么信任，特别是来自于美国的国内的一般民众。而另外我们再来看看呢，川普在中东告诉美军说，哎呀，我必须考虑做第3任你看我这么棒，我这么强，我这么厉害，如果不做第3任是不是很可惜你看他想要打破传统或是打破规则，这样的心意不断的浮出来。而另外我们再来看看，包括川普在中东还承诺说我可以把晶片卖给你这个中东国家海湾国家呀你们就会成为全球第3大的 AI 中心。包括我们看到辉达的黄仁勋也跟着他一起去了嘛说每一年可以进口50万枚的这个辉达最先进的 AI 晶片，可以给你们所以你看到这张照片这就是黄仁勋这是川普包括这是阿联酋的这个领导人所以呢，这个川普就是说把这个黄仁勋介绍给阿联的总统，跟他同框。然后呢，辉达到2027年以前已经向阿联取得每年出口50万颗 AI 晶片的大单，合约可以延长到2030年。所以美国有一些鹰派不是要抗中吗？他们就很担心说，哎呦阿联这样这些国家跟中国大陆关系这么好，会不会流到中国去？你卖给他，他再卖给中国或者是给中国用所以这个是美国国内有这样子的一个忧虑。而另外我们看到小米这个企业是蛮厉害的它现在自主研发设计的手机晶片叫做玄界01，5月下旬就要发表了。华为是另外一个美国想要防堵的中国大陆的企业，它现在不断的在做它的半导体的版图制造版图这个已经变成了一个类似一个垂直整合的半导体企业叫 IDM， 这是他们的目标。这是韩国媒体的报道说他们去调查了中国华为本国直接或间接营运的至少现在有11座半导体的晶圆厂，如果加上 R&D 也就是研发的这个中心的话，总数有20座。他认为假以时日，它就变成一个全部垂直整合的半导体型企业 IDM， 实现成为中国版的像是韩国三星电子或是中国版的 Intel 的野心它的这个扩张的企图心是非常的强。来，请教。我觉得中东这3个国家确实把这个川普摸透了就是给你大订单，排场排得很够然后对你说各种赞美的好话，川普当然开心到不行。
那开心到不行，他的礼他全收了，收了以后，那中东的国家拿到什么？第一个，同样是穆斯林的叙利亚的制裁就被解除了。那川普也见到叙利亚的这个代理总统，这个总统过去是伊斯兰国的，被美国通缉哦，而且通缉的费用高达1000万哦。那这一位这个前伊斯兰国的恐怖分子，现在变成叙利亚的总统，然后在卡达、阿联酋等他们的协助下，他被解除了制裁。你可以看到这个价值观真的是变化很大。在拜登的时候是通缉的，然后在川普的时候就解除通缉，而且还见了面，而且还解除制裁。那第二个呢，就是同意让这个中东这个地方发展出全世界第3大的这个人工智能中心，美国、中国再来就中东了。中国大陆也同意要协助阿联酋他们还有卡达、沙特他们在中东这个地方发展半导体、发展数字化经济。这个在之前双方已经达成协议了。这个难怪美国的国会会担心到不得了因为那第3个呢，就是传说很有可能美国会卖给这个沙特 F-35。如果沙特获得 F-35的话，这个对于以色列来说的话，那就势均力敌了。因为过去拜登他担心这个中东国家如果拥有 F-35的话，会对以色列构成压力嘛，所以过去这不肯卖。现在看起来真的是龙心大悦，什么东西都给了那这样的情况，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拍马屁，给下订单，下订单不见得会兑现。对，而且当时他们提出来说6000亿大订单的时候白宫公布出来，有很多人就开始计算，发现不到6000亿就有2830亿美元。那后面的3000亿跑去哪里了？还不晓得。那2830亿美元会不会兑现？不一定。可是里面有1000多亿都是买这个武器，而且买的是 F-35这个大订单。这个对于对于美国国会来讲他们还是会有忧虑。但是川普开心到不行，都给了。我个人是这样认为，我觉得大陆的这个晶片你看韩国，他们其实最紧张、最担心的还是华为。他们一直盯着华为看，一直盯着华为看的目的在哪里因为他们担心，因为华为目前来讲传出来，他们要把这个整合元件制造能力，就是你刚刚讲的 IDM， 对，整个系统都建立起来。那华为的鸿蒙事实上已经不只是在于手机了 ，iPad 也要走，而且呢，它的个人电脑也要推。换言之，也就是说要完全取代微软。我觉得微软到今年2025年跟中国的合约到期以后，鸿蒙就会覆盖上去了。那全世界就会有第2个跟微软竞争的作业系统了。是，来，董哥。大家记得川普第1任的时候，他也要求很多人去投资，他找了3个人一个孙正义软银的老板，一个马云阿里巴巴的老板，一个郭台铭鸿海的老板，然后大家都讲要投资很多，那其他的不论因为马云后来并没有实际在大家知道马云这几年并没有实际在那个阿里巴巴里面掌多大权力。大家看鸿海在威斯康星州，你如果上网去查怎么越来越缩水？本来他做面板，怎么改成做伺服器？然后他那工厂的场地去年被微软宣布说，他们要设一个中心对不对？连土地都被微软拿去用了。表示川普任内，大家知道川普刚上任到去年拜登在攻击他威斯康星的时候，都已经快8年了。所以大家都已经知道川普个性，你就是灌迷汤给他。讲他多伟大，因为川普说我在统治全世界，我也在统治美国，他得意洋洋，他可以做成自己是一个教宗的样子，大家可以看到就是这副模样嘛。那实际上会不会有这样的结果？其实大家都心知肚明。可是当他把 AI 把它关注在中东的时候，他们现在整个幕僚群炸锅了，就这会是一个空隙就流出去就美国认为是最。在全世界执掌这个权威的东西，会从这边的偷偷溜出去，他们怕会把好的东西流到中国大陆，
哦，所以他的整个幕僚群都炸锅了。但是我们其实可以看到，哦，就是在台湾哦，我们看到了川普这样的反复，我们现在其实是没什么用啊。大家关注在台湾今天关注是谁？黄仁勋呐，黄仁勋今天一早消息出来，世壮运他要去举圣火，世壮运是明天开始双北办的，赖总统不去了。他今天早上看到黄仁勋新闻，突然宣布派萧美琴去。现在世壮运的场地啊，正在做大搜索，因为副总统要去维安，要去检查那些垃圾桶哪里有没有埋炸药。就是各位，你看整个世壮运的工作人员炸锅了。你突然说要来，我们怎么办？他说你是突然要来，你要来干嘛？要来镇黄仁勋，因为黄仁勋昨天见了2个总统，一个世界最有钱的阿联酋，一个是世界最有潜力的川普。你现在副总统要去蹭黄仁勋，这个太丢脸了吧？没有错但是我们其实可以看到了，大家都往权力靠拢。川普现在握最大的权力，各国奉承他时候，有时候也是阳奉阴违。那大家要看真正的投资，做比较有韧性的基础，就像华为一样。华为现在做了这才被韩国的媒体发现说，原来他已经有这么多了。他将来出来的话，他是自己整体一条龙的整个江山，他都能够掌握。这个对各国来讲是不得了的。对，是。舰长，最厉害拍马屁的手法并不是说什么好话，而是呢端出以前没有的菜单。也就是我们这次刚刚主持人特别讲到的阿雅拉舞的这个部分，大家都可能都是第一次看到。对，那其实呢，对于这一些海湾周边的国家来讲，这一个舞蹈并不陌生啊，它其实是一种欢快活泼，然后富有表现力的一个舞蹈。那它的跳舞的这个姿势其实很重要还有它的服装，它的姿势怎么重要？也就是它的臀部是不能动的，它靠的也就是头发以及它的手部的这些曼妙的舞姿啊。那这个是以前没看过的，这个就是拍马屁第一厉害。第二厉害，也就是帮你要拍马屁的对象解决问题，这也是拍马屁的最好的方法。怎么说？当中国大陆不要波音的客机的时候，这个时候阿联酋就把它收下来，要买210架和960亿美元，2.9兆新台币的波音客机。这是不是对于川普来讲，他又可以回国解释，他又可以直接的在中东开疆辟土嘞？这就是真正最厉害拍马屁的方法。所以三板斧最厉害的这一板，也就是拍马屁、阿谀奉承。所以这个是当初泽伦斯基没学到的，还在白宫吵了一架。那至于说有关于这一个刚刚讲到的这一个现在叙利亚的代理总统夏拉刚刚赖老师曾经讲到，其实是用1000万美元悬赏他的人头，也就是死活不论啊。那现在竟然变成座上宾，然后他不是只有座上宾而已，他还用言语来形容什么？他形容的就是之前的民主党的这些总统，也就是使用干涉主义进到中东，可是他们干涉的是他们自己都不了解的一个复杂社会。那现在他鼓励阿拉伯人要走出阿拉伯人的一个道路，也就是说，其实对于这一些民族传统以及这些阿拉伯人他们所爱的这一些传统文化的拥抱，这个其实等于变相的鼓励了中东的新的威权主义。这一个是川普他可能意料之中，但是他想要变成什么？他想要变成也就是这个诺贝尔和平奖的当选人，所以他现在弭平各种战争，其实他是有他背后的目的。一切都是为了自己。我们来看看印巴战争的后续现在停战
要延到18日停火停火协议要延到18日。那我们看到包括河水协议啊，现在还是被暂停就是他把这个水给截断。那我们看到呢，中国官媒现在在印度被封锁，怎么回事啊？包括新华社、环时的 X 账号现在被这个印度官方说你散布假讯息所以把他们给封锁了。那一般预料可能是讲到这个巴基斯坦打下了印度的飞机，所以像这样子的一个新闻的散布，他们认为是假消息这是来自于印度官方的作为。不过我们再来看看呢，包括印度呢关起门来自己向他们的军方做一个致敬的一个动作。您看到这个画面这个是发生在昨天，有数千人参加的一场活动，它是由印度人民党的领袖阿孝克主持，纪念辛多尔行动的胜利，还有士兵的荣誉。所以呢，请很多外界的网友或是观众看到这一场纪念活动，都会觉得很奇怪，到底是谁赢了？我们如果从比较持平的报道来看，应该是巴基斯坦吧，因为巴基斯坦已经打下了印度的，至少我们看到的是3架嘛，最少。那可是印度为什么自己关起门来自嗨呢？难道是我们生活在平行的世界吗？所以你看到巴基斯坦的主播也酸了印度一把，我们来看看。They are actually embarrassing for their own country. वो किसी और के लिए embarrassment नहीं है, वो इंडिया के लिए खुद एक embarrassment है. और उन्होंने क्या कहा अपने मेन स्ट्रीम मीडिया के ऊपर? इस्लामाबाद का घंटाघर तबाह कर दिया। मुझे सबसे ज्यादा फिक्र थी कि लाहौर की बंदरगाह तबाह कर दिया। तो I was really worried. हम तो ढूंढते हैं वो बंदरगाह कि कहाँ है, हमें कोई बता दे, हमारे पास तो समंदर नहीं है, हम बैठ के。所以你可以看到呢，这个巴基斯坦的主播就在笑印度在那边关起门来自嗨，甚至呢封锁新闻那可能是想要隐藏自己可能被打败的这样子的一个丢脸或是尴尬的状态。我们看到辛多尔行动之后印度怎么样宣传呢？印度的媒体说我们的拉莫斯飞弹太厉害了在这场战争发挥了关键的作用，而且精准打击了所以现在有好多国家，包括东南亚、中东、非洲、拉美的17国排队来抢着下单他们就是关起门来做了很多很多自我鼓励吧，只能这样讲，自我鼓励的事情。这是印度的退将，他有一番陈述，我们来听听看。We know most of the Pakistani weapon systems and ammunition are imported. Ours is almost all of it is Indian. It is manufactured here. We didn't have any shortage. Pakistan had a shortage, went crying to Turkey. They sent one aircraft load of components for their drones. It went crying to China, who sent the PL-15 missiles. But regrettably, our technology has been way ahead, and it has taken down all those things. 好了，为了维护民族的尊严跟国家的脸面我揣测啦，印度可能不得不做出这样的宣传。可是呢，巴基斯坦这个他们一直不断的在笑印度的作为，可是还没完我们看到印度的海军中将就警告喊话巴基斯坦说，你不要太得意，我们印度的海军还没出手呢。你看到的是空军 ，maybe 有一点陆军，可是海军还没出手所以你们不要那么得意。那我们可以看到，包括这一次标风被打下来，的的确确全球都在讨论。那标风也就是法国制的这一架战斗机，在国际地位现在看起来有一点点尴尬。包括现在中法2国的国防部长见面了他们在会谈，可是这件事情没有被提起，在中国媒体这里呢，一个字都没有报道可是民间啦官媒没报道，可是民间有好多的网友就说，哎呀，中国的军工弯道超车，可见中国大陆这边的网民是非常的兴奋。而另外歼十C 现在呢即将亮相巴黎的航展，我们知道每一年在巴黎的航空展都是一个蛮盛大的一个航空大展那这是第55届，我们可以看到呢，歼十C 可能以10机搭载霹雳15E的中程空对空导弹亮相，这个也就是这个巴基斯坦这一次建功的一个组合。那更尴尬的是他可能要跟标风同场较劲。那现在很多军武专家都在盘点中国、美国在亚太空优是不是已经被逆转了呢？因为在印巴空战中中国武器一战成名，所以美国的媒体就说歼50这是最先进的，恐怕潜在逆转
美国在亚太的空优，因为歼10C哦，毕竟是一个比较旧的武器。那如果旧的武器都可以有这样子的这个成绩，那歼50出来了之后还得了？这是第6代战机歼50，我们看到有很多的这个网络上都有一些画面。那它的对比是美国6代机叫做 F-47，它现在还在设计阶段，还没有成型，原型机也还没有出来，所以美国有一些包括媒体啦，包括一些民众就会担心说是不是会输了哦。那我们来看看呢，这个美国的6代机，我刚刚讲了卡关1年卡一关，所以它晚造3年，所以跟中国大陆的对抗啊，就变成有一些落后了有危险了就是处于劣势。那另外我们再来看看呢，包括川普他就说，我们现在要开发 F-55的双发动这个战机另外要升级全世界最美的 F-22机队这个是在空优上面中国跟美国的较劲。来请教赖老师。印度为了掩盖他们的这个发动战争，然后出师不利的这样的一个情形，怕印度人知道，因为如果让印度人知道的话，那莫迪他的政治地位就看绿了所以他们把这个8000多个账号都撤掉，只要有谈到有关于印度的战机有公布的影片或是公布照片的，全部都撤掉，然后对外国的媒体进行封锁，然后举国欢庆10天从上到下欢庆10天来庆祝他们大获全胜。那接着呢，他们的官方的主流媒体还有包括官方的报就开始大肆的宣传说，印度的空军把这个巴基斯坦的空军打得落花流水，把枭龙战机都击毁了击落了，然后也把这个巴基斯坦的这个空中预警机2000都摧毁了，但是没有提供任何证据。那全世界也都知道这不是事实，但是印度他们举国就真的欢庆了，大家都很开心。那可不可以有人说真相呢？不可以。谁说真相，谁就会被出征，因为你们就是一个叛徒。你们为什么要说印度有问题所以印度采用这种精神胜利法，蛮厉害的。所以我就完全可以理解宝莱坞为什么在印度那么的盛行。也就是说，现实生活苦闷，跑到电影院吸食了这个精神鸦片以后，满足了这个2个小时或者1个多小时这个俊男美女花花绿绿唱歌跳舞，开心的不得了。出来了以后，再继续过现实的苦难生活。那拼命赚钱，还可以再到戏院去这个再麻痹一下自己2个小时，反正带着希望而活着，总是印度人的生活哲学。不过为什么会被巴基斯坦的主播嘲笑？就是因为印度人他们在制造谣言的时候也太不用功了。那过去他们说他们的发射这个火箭成功，人家一看到上面怎么会有5星旗？然后又说他们盖的这个大桥成功，人家一看说这不是中国大陆盖的大桥吗？所以你看印度很有趣，他们是可以明目张胆的官方的媒体移花接木，这个对他们来讲都没有什么障碍。他们的军人讲大话，那就是更是常态了。所以我觉得很多人都懒得再去批驳他们，因为他们实在是太搞笑了。另外，巴黎航空展是2年1次，是世界3大航空展。是。那当然，今年最引起大家关注的，就是这个歼10C跟阵风战机的 PK 了。歼10C是很稳定的一款战机，虽然您刚讲的已经是老一代的战机，但它很稳定，所以它在进行这些特技表演的时候，特别是高难度的战机表演，它的成功率是很高的。是，所以我个人觉得这个是很值得大家去看的好，我们进一下广告。好，这一次的18战争在空优方面，是不是代表中国跟美国在亚太的实力有一些消长呢？来请教舰长。我们看到现在这个印度整个国内10天的这一个，除了宣讲之外，也就是庆祝。那为什么
大陆的这个官媒会通通被封锁，其实被封锁的不是只有官媒啊，几乎所有的那个账号通通被封锁。为什么？因为现在所有的账号都在流传一个视频啊，也就是新买的飞机被打了。那这之前我们谈过。那至于说有关于海军的部分啊，那大家对于他们的航空母舰的动态一直啊都很有兴趣，他们到底到哪去了？其实啊，我们来看到啊，他们的航空母舰9月5号，不对，对不起啊，那个5月5号的时候，它在这个位置上面。如果它在这个位置上，实际上来讲，它就可以，它的舰载机米格29，其实就可以攻击巴基斯坦的部分的那个滨海的目标。但是呢，我们看到真正作战的时候，也就是5月7号的时候，它的航空母舰跑到哪里去？它不是跑到这边来了，它是跑到更靠近印度的沿海，然后而且更南边。意思是什么？他其实没有接战的准备，他也不想要去掺和这一场那个在北方的这一个空战啊。那其实巴基斯坦有没有做好准备？事实上是有的。我们看到巴基斯坦5月14号到17号，现在还划了这2个区域，意思是什么？意思就是他在这里面做实弹的射击。如果你的航空母舰接近被打到了，那对不起，你活该。那至于说刚刚我们谈到说有关于亚太的空优的部分啊，其实我们要重视一个问题啊，也就是美国一直在讨论的，也就是压抑的无效论。可是他们自己的6代机现在竟然出现了这个压抑啊！那出现了这个压抑，不但出现了，而且现在他们又一直说他们又做出了什么样的战机，又做出什么样的，要准备什么样的战机。我们刚刚讲到有关于 F-47，他们之前已经讲，他们准备4年，而且也已经试飞了。那为什么川普总统直接命名 F-47的时候，你们就没有试飞的照片呢？这是不是应该给大家一个交代？不然就到那个巴黎航空展飞一趟给大家看看嘛。好，我们接一下广告。好，我们最后时间交给董哥。大家看印度的海军司令他讲啊，像巴基斯坦，你们不要太得意，我们海军还没出手，意思是什么？我们空军很烂，但是我们海军很强，我们没出手嘛，对不对？你只要把这个语义看起来。但其实因为这一次会受大家的重视是因为过去大家没有看过中国大陆的武器出现你过去看到美国的，看到欧洲的，看到俄国的，这些先进国家的武器，通通出笼，都在各个战场被看到。中国大陆真正的武器没有被看到，偏偏你看到了，它不是很先进的，它是歼10啊，歼10上面还有11啊，还有15、16、20、35啊，